是一样的，地藏菩萨也是一样的。他因为知道地狱是最苦的，那地藏王菩萨宁可去到最苦的地方。啊，四圣六道，六道众生以地狱为最苦，那地藏菩萨宁可处在地狱，救度地狱跟六道的众生。所以这个地藏菩萨就是他本身就是有最大的菩提心的一个菩萨，就是地藏菩萨。啊，我们要学习自他复犯法。啊，自他复犯，别人为什么那么恨我？一定我做错了什么，或者我讲错了什么，或者对不起他什么？这个时候你要为他想，自然不会产生互相憎恨的那一种心，就不会有互相憎恨那一种心。他没有办法了解你，那你也没有办法让他了解你，那你只好自己修忏悔法，啊，希望能够解除彼此之间的啊怨敌跟怨恨那一种解除的方法，要自己先忏悔，免得自己造了业，或者是他人造了业，也要为他人忏悔，也要为自己忏悔。这个叫做自他复犯法。我们修行的人啊，只能够发菩提心，不能去恨哪一个人。最重要的，你必须要有大爱的精神去爱所有的众生，不管他对你怎么样子恨，你都必须要发菩提心去慈悲他。这个才是修行人啊。我说你跟世俗人有什么不同？佛菩萨因为发菩提心才成为佛跟菩萨，才能够证果。没有菩提心是证不了果的，永处六道众生里面，你没办法去证果。所以密教有几个很重要的，三个很重要的，一个是出离心，离开六道的心而去证果，叫做出离心。一个就是菩提心，慈悲六道众生的心就是菩提心。一个就是中观正见，啊，这三个是非常重要的。